说得对。接下来我要安排跟省厅的人一起开个会。散会吧。安哥，安哥，你们和沈厅并组了，咋没带上我们呀？规矩懂不懂？不该问的别问。杜某，这次情况特殊，是上面的安排，但你们放心吧，所有重要的情报我们都会及时同步的。开个玩笑，规矩我懂。照我说，咱们今天晚上去矿石码头走一趟，先把证据拿回来再说呗。还是等宋局那边的安排吧。走吧。今天终于可以按时下班喽。今天都练得不错啊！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再见，再见，下节课再见。再见。哎，老王，哎，你早来了？刚来一会儿。那你怎么不进去呢？哎，怕打扰你工作嘛。哎呀，怎么会呢？哎，安安，这是王叔叔。啊，你就是安静吧？你妈妈常说起你，今天终于见到了。王叔叔好。你好，你好。那安静来找你了，我就不打扰了，我先走啊。好，你们俩好吧。生日过得怎么样？跟同事聚餐去了，还挺开心的。那就好。妈啊，这个王叔叔看着挺有气质的，他是做什么职业的？医生。你们俩怎么认识的？哎呀，就是朋友的朋友，本来也没想什么，后来聊了几次就。看来杜某这次真的是掉了东西了。我们静姐的判断一般都不会错。可惜还没找到突破口啊！矿石的进出口记录已经严格核查过了，购买渠道、运输渠道，还有矿石样本的重量、成分，都没有任何问题。对了，这是我昨天晚上发现的。长安科技其实并没什么产品，矿石除了储备就是用于研发，但是这研发的损耗率，是不是太高了点？这可能是条路子，我可以去查查。马少，你那边进展怎么样了？弄着呢。抓紧吧，别回头我们这边案子都结了，你连鼎华大门都还没进呢。我没说错呀。哎，马上，你上次提醒我之后，我还真发现不少东西，比如说长安科技的股权构成，贾长安作为最大的股东，实际占股才30%多，剩下的股份都分散在一些小的股东手里，而这些小的股东加起来，你是说，如果有人可以操控这些小股东的话，就可以控制长安科技？不一定吧，好多公司的股份都这样，哪那么容易操纵？子轩，股东身份信息核实了吗？我们想一块儿去了，所以我查了一下，大部分的股东信息都不完整，我感觉是编造出来的。你觉得呢？也就是说，贾长安可能已经被人控制了，是个傀儡。
不排除这种可能。贾长安作为长安科技的台面人物，不可能完全不知情。我觉得你们可以按照这个路子继续查，一定会有收获。嗯。马上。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，怎么了？我在想，我们现在有线索了，反而变得没有头绪了。你说说。咱们本来查的是科技窃密案，结果现在越查越像走私了，好像偏差了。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咱们这工作就像拆毛线球一样，很可能拆着拆着，线又牵回来了也没一定。你那边呢，晋景华？秦厅都把你夸上天了，你这办事效率好像也一般呀。目前呢，确实存在了一些问题，卡在应聘条件上了。他们说我年龄不够，但是如果我改年龄的话，又太冒险了。在别的地方都没事儿，但这儿是双清，很多朋友同学都在这儿，太容易露馅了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说你35岁都是往年轻了说。怎么了？不喜欢陈守信的？